你们看到他这样子开车，就是非常的有风度，就是让那个行人先走。可是平常的时候，有时候心情不好的时候，应该不是这样子。直接过去。Give me some money. Beg me. I just have to command you. 你要说 Yes, sir. Your wish is my command. 再继续做梦吧，因为我英文太烂了，不会讲。Yes, sir. Your wish is my command. 这好像是玩电脑游戏。好。你累了吗？你累了吗？ I have a good idea. 哇塞，热我！被吵起来了。你为什么一定要这样赶呢？等一下 ，I need to teach you how to use this. Okay, you teach me. 这个是你要 pick up 的时候，oopsie, I don't even know how. 这边，嘿 ，OK. 把它拿起来。嗯哼。这边，然后呢？插进去。好。然后呢？然后怎么把它拿出来洗一 Very 洗？ smart. I can't even get it out. 哎，宝宝，你知道吗？这是这样子啊。哎，哇对呀。哦，这个挺难啊。揉是怎么用啊？不是啊，这是下面的啊。那这边呢？这也对啊。这边我不知道啊。这个不是。他还打电话给姐夫呢。这个可以拿起来。我知道，他那个是这边的问题。哦，OK，我这看看。边本来就拿不下来你再说一次好了。我看。可以不可以？为什么？不可以吸。为什么？等一下你们吸了被老爸公没可是不吸，我们家会很脏哎。对喽，我等下去把它吸了。不可以，不可以吸的。起来，洗地漂漂，洗地漂漂。空没吸啊。对呀，不会那么吵，你就走路小声一点就好。哇塞！哇塞！因为其实是我家搬来这里已经2年半了，我都还没有吸过地。然后这次特别去买了一种那种超强、超吸的那种吸尘器，超贵的，然后就回来家里好好把吸地吸一下。我觉得它满了。再帮我把